我想什么叫他们呢？来，各位，今天话语来到我们久久没有介绍的一个三奇系列，好不好？我一开始不太喜欢它，但是呢，到了我们陈哥的番外篇之后呢，他在里面表现真的是非常之帅，好不好？所以呢，我们就马上拿出我们这个东西。来，各位，就是我们这一套 Kamen Rider Negro 所专用的这个润颜手环。有看我的观众一定都会知道，我很喜欢在 Kamen Rider 里面寻找手镯型的一个变身道具啊。这个其实当初我一开始看到是觉得还好，但是呢，它除了这个基础的状态之外呢，它那个转换过来，那个流程真是帅到爆，好不好？也是有那个转换流程，所以搞得我都想收一个了。这个使用者就像是出自于我们 Kamen Rider Ghosto 眼魔一族的王子阿兰，初登场的方式就像是以敌方的方式做的初登场，因为他中间感受到人类世界美好啊，然后最后就被感化了，也立下了想要将自己的眼魔世界改造跟人类世界一样好的一个宏愿。然后除了这个点之外呢，他在剧中比较琢磨的地方，就像就是跟我们陈哥的一个对戏啊，在剧中设定他是跟陈哥认识很久，然后并称他为挚友。虽然他中间一度控制了自己的挚友，但是他们就是挚友状态，所以在剧中有非常多他们观念的一个对峙啊，两方就像想要将对方给拖去自己的阵营啊。在我们陈哥番外篇里面啊，在我们陈哥极尽崩溃的状态下，我们的阿兰直接爆发出一个全新的友情形态啊，也是因为有那一段，所以导致我个人其实蛮喜欢这角色的战斗中直接爆发出一个友情状态，我很吃这一套，我不知道什么，好不好？他那爆发出来，我觉得有够帅，又加上他的 BGM 超好听，他整段变完之后呢，直接迷上。我们把这个稍微简短的一个故事介绍介绍完之后呢，我们今天就来着重讲一下这个变身道具，好不好？因为呢，这变道具真的是手感非常之优秀的道具。然后我们今天除了介绍这个基本形态之外呢，我还准备了2个额外眼魂可以搭配做使用，好不好？因为在剧中这2个基本上也是偏向于他专用的一个眼魂啊。好，各位，这就是我们的润颜手环，好吗？基本上这个的设计风格，我个人觉得跟1期、2期他们所使用的那个腰带，真是完全不一样的风格，好不好？它这设计方案是属于那种比较人造骑士的一个风格啊，虽然事实上也是啊。所以它上面不管是它的外壳啊，还是它这边的纹理啊，基本上有非常多的那种机械管路的一个结构啊，我觉得还不错，属于真实感比较重的一个变身道具啊。基本上侧面花长这样，然后一共有2个袋子，这袋子超重要，我说认真的。然后呢，侧面它会长这样。我们稍微今天给大家看下纹理，这边画有一些机械管路的一个结构，其他上面的涂装其实真的很赞我个人觉得。这边画有一个绿色透明键，这是等下触发眼魂时候用到的。再来就是上面有一些细节纹理啊，这边还有一些细节纹理。我觉得最棒点在这里，你会发现它这边还给你一些管路的结构啊，让你感觉这边是有一些管路是延伸到这里来的然后上面这个透明键就要跟下面组起来，你就发现是一个滴眼药水的一个设计啊。因为呢，这本来就是属于眼药水型的一个变身道具，好吗？所以它真的是从这边这样滴下来，然后进行变身。这边滴还要多加好几个圈，去模仿出就是我们平常看那种眼药水广告，就滴下去眼睛就会有很多的波纹啊，不错。所以呢，等一下发光时一定会非常有感觉，好不好？我觉得很赞。然后呢，我们从这透明键一样可以看到非常多的一个电线啊，但是呢，好在这边有一些纹理存在，所以让这边看起来比较合理一些啦。所以呢，这整个道具我个人觉得虽然看起来非常朴素，但是呢，它的小细节真的是很多，好不好？我觉得很赞，巧妙将这些透明键的一些缺点融合进去这本身的一个设计结构啊。下面的基座跟带子的话就比较朴素一点，没什么特别的东西，就是普通的一个灰色键，再加上2个黑色的一个带扣啊。然后我们稍微开机一下啊，它开机在这里。我们那一发光真是感觉现在滴眼药水。然后呢，再来是我们 Negro 专用这个眼魂啊，这眼魂基本上也是属于那种机械感异常之重的眼魂啊。平常眼魂是长这样，就是看起来生物感比较重一点啊，但是呢这个话真是完全机械风格。然后它前面这边设计啊，就像就是跟它的这个骑士脸是长得一模一样，好吗？还不错。而且里面还要用一个类似那种铝箔贴纸的一个设计，所以呢整个照光之后会反光。还蛮漂亮的，然后上面画了一个 Negro 的脸，哇，有够大的，好亮哦！它名字开头是 N 嘛，所以它上面写着 N。你看有没有背后这边这种机械结构啊？你会发现整个纹理做好做满啊，所以呢，基本上这里算是人造骑士的一个特色啊。跟大家补充一下，它是有吃电池哦，所以它有音效。一开始压的时候会有一个 Standby， 这个就像是属于进入待机状态。这是必杀技的一个提示音。OK， 一共3种，基本上它采用这些英文啊，真的是属于那种很人工的感觉，你会发现。然后呢，只是唯一比较缺点就是，其实我当初一直以为这个会发光，结果它没有发光难怪它前面这边要采用铝箔贴纸。OK， 各位，我知道大家等得不耐烦啊，所以呢，我们现在就马上进行一个変身。
这样子就变身完毕好吗？我要先说点这个真的超重，你知道吗？这个戴在手上真是很有分量，我没有唬烂的。基本上它这个袋子是完美的，可以兼容我们的手臂，好不好？还不错，还不错，还不错。只是唯一一个缺点就是说，设计的半圆形太小，贴合手臂的半圆形啊，所以呢，装上去其实我的手很痛，你知道吗？但是不装那么紧，它也会松掉。但是不得不说，哇，这样戴起来超有感的，赞赞赞！哇，有没有？哇，这转过来超有感！我当时就在看到它的这个转的结构啊，完全爱上，好不好？非常之威。虽然它立起来真的好重，但是呢，还是很酷就是了。基本上，我先跟大家补充一点哦，就是说它变身完的时候呢，会是这样的状态啊。因为呢，官方其实设计的还蛮考究，就是说这样子战斗很弱智，这个会甩来甩去，手会很痛。所以呢，他们每次只要变身完之后呢，基本上这个都会收回来。这个是我觉得很棒、很细心的一个点。你会发现它这个透明镜呢，完美联动这个眼魂啊。所以基本上你是真的在帮你的眼睛滴眼药水。我还是要再说一次。这个转太优秀了，你知道吗？到底是谁想出手感这么好的东西啊？整体完全不会卡，很威。然后呢，基本上这个直立形态是属于它发动任何技能，然后还有变身时所必要的一个形态啊。讲那么多，我们不如实际再测试这给大家看。它使用音效也是属于那种比较电脑 AI 的感觉。然后呢，我们从这边就可以看到，现在目前是使用哪一个眼魂？有啊，这是我们最常见的音效。真的是它这个光效真的超猛啊！来了，我们全按展示。哦，好帅！怎么那么帅啊？果然这种比较偏向绿色这种光要全按才好看啊。哇，这个光效又强，然后呢，这个设计又很酷，这个手感还非常优秀。Ghosto 除了剧情上有点问题之外呢，基本上他们的道具啊，真的是一个字赞。基本上你只要能吃得下它外形啊，它的腰带游玩体验绝对是非常优秀的。OK， 我们再来使用一下必杀技。这边都在炸光，你知道吗？好猛哦！基本上这是他使用一个必杀技，然后他必杀技基本上只有搭载一种，我个人觉得算是比较可惜一点啊。但是呢，光效强也够了。好，我们讲完之后呢，我们现在切换成下一个形态。来，各位，这两个眼魂就是阿兰抢过来强制使用的眼魂啊。这个的话是我们格林童话，然后这个话是我们的三藏。因为这个眼魂被阿兰强制使用嘛，所以呢，他眼魂中间这眼睛的颜色啊，完全变成绿色的。然后呢，再是它周围这边啊，基本上都是采用一个亮粉的绿色透明壳做的设计，有吗？因为被强制使用嘛，所以它上面这个眼睛的这个符号也变成 Negro 的一个标志啊。然后编号花是14号，然后下面写的是格林，它这第一下花是编号14号，第二个话就是我们 Negro 格林形态，这样稍微近一点给大家看一下。然后再下一个话就是必杀技，因为格林兄弟的话基本上就是写格林童话那个人啊，所以他在战斗中所使用技能基本上都跟笔有关系。再压一下就回到眼睛一个部分，再次来到我们的一个三藏啊，基本上这个话也是被阿兰给强制启用嘛，所以呢，你会发现它这边眼睛的部分啊，也是采用绿色做个设计啊，它整个采用白色很漂亮呢，算是前几颗都没有一个颜色好吗？上面这边 logo 中间的话也是 Negro 一个脸部，然后上面编号啊是15，下面写的是 Senzon， 编号15号，然后呢再是 Negro 一个脸部，然后最后就是一个必杀技啊，它的必杀技是使用类似那种光轮。再压一下，就回到原本的一个眼睛。那我们这样两颗都看完之后呢，黑醒。
音效有变呢。当初我一直以为这音效可能不会变，结果呢，它切换形态它还是有搭载它的专属音效吧，我觉得非常之棒。我们看这边侧边压一下，基本上它这边也替换成我们 Negro 一个脸部啊，有充分使用到替换眼的一个设计啊。基本上我们从这边啊就可以看到当下一个眼魂的一个图像啊，然后我们再测一下必杀技。还不错。这个音效还不错非常那种中国风的感觉啊。毕竟它里面技术英灵可是3丈啊。然后呢，我们从边挖也是可以看到一个替换脸部，然后这边的话也可以看到替换一个眼魂啊。因为呢，刚才前2个都是绿色啊，没什么感觉，这边替换成白色就很有感觉了。然后呢，这差不多就是它的一个必杀技。好了，我知道大家一定好奇啊，所以呢，我们就拿好基友的眼魂来测试看看。它插进去没有触发任何音效一样是可以进入这个状态。哦，我懂了，因为它下面只有带2个按键啊，2个按键就像只有4种形态可以压，就是2个都压或2个都不压，或是压左边或压右边。这种眼魂啊，就是非14、15号或是 Negro 的眼魂，直接进入共通条码，所以呢，基本上这种眼魂你不管怎么插，音效都是长一样的。好了，各位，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我们来到 Ghosto 3期 Negro 的一个介绍。我个人觉得它手感真的是非常之优秀，玩起来的声光效果看着也非常舒服啊。但是唯一有一个小缺点就是，我觉得它的提示音、带机音都非常酷，但是它的变声音我就觉得有一点点普通啦，就是识别度没那么高啦。除此之外，基本上完全没什么问题，好吗？整体玩下来，我个人觉得这2组音效其实基本上蛮像的，区别比较大的话就是这个3丈音效啊。所以呢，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的一个我们来到 Ghosto。如果喜欢，请帮我赞、baby 酱，每周我们下见，拜拜。